个女生呢漂漂亮亮，人总是喜欢欣赏美好的事物。对呀、啊，觉得世界很美好嘛。对，来，我们今天让你们一次看得够。他们在 FB、IG 我们这个社群软体里面找到了这些漂亮女生，她追踪了她，她的点点滴滴，她的每一次一颦一笑，都进入到你生命当中，恨不得老婆就是她。哦太严重，承认了，纯欣赏，纯欣赏。我们现在已经支开几位的夫人，对 ，Terry 来，你来，起来，出力，出力，来来来来来，啊，来来，起来起来起来，你直接啊，先给估估出来，估出来。都是别有时候真的哦，因为不小心刷到啊，啊，你点完赞之后，你又怕，对，下次看不到他，所以会稍微追踪一下，追踪一下，对，哦，哎呦，今天有谢你嘞，哎，我好像有刷到过哎。啊，好有气质哦！对，所以因为老婆很黑，所以喜欢白的。不是啦，没有，因为有一次无意中刷到他，有没有？我发现他跟我们以前国中的校花很像。哦，这个理由不错。他会运动，救生员啊。他是救生员，然后他又会浮潜，又会打排球，又会攀岩，还会热身呼吸，还会玩滑板。这一点，跟你老婆完全不一样。哎，他那个一个点赞数就一万呢，哈。对，其实他有更厉害的。嗯，哇。哇！直接跳水，浮潜不带装备。你看他还会打排球、打网球、打羽球、潜水、骑马，根本就是你的菜啊！对呀、啊，这运动型的嘛，健康哦。对呀、啊，曾几何时，我也以为我的太太应该会是这种类型。哦，我滑一下，我滑一下，带滑一下，你滑一下，你滑一下，健康的。哇！哦，仙哥留言，仙哥留言，我的眼睛怀孕了。你有留过言吗？跟他没有，可是我一定会按赞的。哦，他就是那种有没有，就穿衣显瘦，脱衣有肉啊。哎呦，然后其实他感觉是运动型，但是他又有点空灵，有点气质。OK OK， 然后他又会瑜伽，动起来他会念书。也就是说，脸跟身体大反差，未婚状态，他会是你的菜就对了。哎呦，未婚。我是说未婚状态啊，对啊，未婚状态的话，或是如果有来生，会吧，应该有机会啦，好诚实哦，有机会啦，来，你站在中间，好，来来来来来，眼睛闭起来，不，我要跟你心中的女神来见面了，我从来没看过，从来没有看过，这位叫什么？婉宁，婉宁，婉哦，婉宁是你叫的、啊，不是，是他的昵称，谢你啦，谢你，谢你啦，谢谢，好。Terry， 请闭上眼睛。好，一起来欢迎谢妮出场。好 ，Terry， 你可以张开眼睛了。对，什么、啊？你加了？我第一眼看到他。我觉得就是。跟我看他社群一样，因为他其实很多女生说用结巴什么啦，不是啊，你也挺出现修图的照片，但是他其实基本上没什么修，脸是那种人家 IG 上面说纯欲感，对，但是他的兴趣是那种很动感的，对，那你本身也有演戏是吧？对，我是个演员。演员哦，演过什么样的作品吗？之前有演偶像剧，然后现在也有就是有影集或者电影之类的。当时演偶像剧的男主角是谁？那时候的女主角是邵雨薇，然后对，然后男主角是吴思贤小乐。对呀，不是他正呢。他有一个更厉害的欧弟哥，他有一个更厉害的，就是那时候啊，国际大导周星驰在甄选功夫足球啊，有一个角色，对，功夫女足3万多人哦，他有。入选到前12名哦，哇塞！对，哦，结果嘞？结果嘞？就是目前就是止步到12，然后就是后续看他们剧组安排这样。12很有机会，一个足球队就几个人了。你知道他一直在追踪你吗？前几天有发现，然后我就马上追踪回去了。他已经追踪你3年多了，你前几天发现？因为我都不会留言，我都是按爱心。OK， 两位可以交流一下，不要客气，讲讲，不要管我们。Terry 哥你好，你好，你好，你好。你老婆很漂亮，谢谢，谢谢。我很欣赏你的那个潜水，就是你是真的怕水，然后去考游泳教练，对，然后去潜水。今天我看到本人，我觉得有再回到年轻的感觉。Terry 这种感觉啊，完全是我们没有办法在一起，对，
我们就是在人海之中惊鸿一瞥。对，可惜我现在已经不是自由身，但是我愿意让这个美好的错过成为我这辈子的过错。难怪会离婚。哎，这个疯狂粉丝送下体照啊！哎呦，对，之前有收过。好，这个是我极大的一个困扰。大部分这种人，都会盗用我的照片。确实啊，确实啊。哦，因为宪哥的头比较奇特，他的脚趾头比较奇特。啊，怎么办？遇到这种下流胚，那怎么办？我那时候是就是在大学的时候，我就看到陌生讯息里面，感觉好像有一个就一直在那个发送图片，可是要点进去你才能按，就是看照片，才可以把它照片点开。对对对对。然后那时候我就一直就是收到图片，但我后面点开的时候，我就全部都是这个声音啊，这个日文不错啊。那怎么办？因为我那时候其实还小，所以我还蛮害怕的。然后我就请我朋友，就是帮我，就是好好的去跟他讲，然后回复，然后把他封锁。你这样不行，这样子会那个姑息养奸。你要拿照片去警察局，我们以图追人。他运动的时候也很多的困扰了，对不对？我看你运动的时候，你说之前教游泳的时候，对啊，对啊，对，因为我看他的那个教游泳的是不是这样？就我原本是什么人都教这样子，然后到后面就开始比较会学生，就是比较教小朋友或女性，因为之前有就是男生有在泳池里面就是竖起来啊，哇，啊你整个水就咻咻呢，对呀，就是对就。还是有点尴尬，有反应就对了，对，有反应，能在泳池里面勾芡，对啊，对。那你择偶的条件是什么？我觉得就是我很喜欢温柔型的，然后可以跟我一起运动。目前有比较固定的在交往的对象吗？还是没有？我现在单身。恭喜 Terry， 没恭喜什么？我想恭喜什么？现在圆梦一下啊！恭喜 Terry， 好不好？爱的拍拍，这我不知道是什么拍拍，拍拍，你不知道，你不知道，对，你什么都不知道，不是你主动的。哇哦，是什么？哇哦，这什么图片？要拍照？哎呦，拍照方式呢？我们问过律师事务所，是没有违法的行为，是，没有侵害配偶权。好，两位请准备。合法的，运气好，这个还是文雅的。对啊，它里面也有便当啊，或者什么东西。好，两位一起做便当。一、二，还有观音的。好 ，OK。三。哇啊！哇哇哇！吸到吸到！哇塞 ！OK， 哎，宣传一下，宣传一下，嘿，耶耶。也只有你扛得起啊 ！OK， 掌声鼓励。谢谢表现，表现好 ，Terry， 回家你就知道。两位请坐，请坐，坐坐坐。哎呦，这个回去跪算盘应该对，不错，来 Ben， 厉害了 Ben， 哎呦，来，吓一跳啊！有跟那个小可说你要来录这一集吗？哎，他知道我要来录这一集，他内容有先报备吗？他知道，所以从昨天晚上开始，他跟我讲话的口气就不大对。他是不是很吃醋的人？我们彼此都是啊，彼此哦。对啊，像之前他有上一些节目，可能有一些小鲜肉跟他互动什么的，我就尽量不要看，要小心。小鲜肉最可怕了。哦，对对，深受其害。吼吼，加冲狗。对，吼吼。终究我们已经是老腊肉。但是呢，因为我们是老腊肉，我们这时候要心里面有一个正直的心，就对他们说，你也 keep 哎。他已经完全走出来，真的太棒。平常不可能在老婆面前划这种。大胸美女，没有没有，我觉得那个演算法真的很厉害，对不对？对，因为我每天晚上睡觉前可能会嘴馋，会想吃东西，那怎么办？可能我就会看一些吃播的画面嘛。结果就有一天就跳出来，我也想吃，跳出来就跳出来他的页面这样子，然后他在吃东西，他很会吃东西，就被他迷上了，对，就被他迷上。我也喜欢看人家吃东西。来，我们来看 Ben 在追踪谁，来，我看一下，来，哎呦，刷起来。
就是这个张雨熙，雨熙，雨熙，心心还行。然后他那个字要念心，他超会吃。哎哎哎哎，这个哪有在吃东西？超会吃。哎哎，等一下，等一下，有吃，等一下，等一下，哎，等一下，等一下，哦，哎哦，有啦，有吃东西的，有有有。有没有哦，他光是宵夜就可以吃1000多块。哎呦，有没有？然后这是大胃王，他是寿司店汉堡，他那个汉堡他是一整排这样吃，所以他是身材超好的大胃王。对，哦，这就厉害。他有上过我们节目哎，感觉第二个，第二个哦，哎有哎，哦，笑得很甜。哎，但是。宪哥好开心的感觉哦！对啊，宪哥哦，宪哥，他这一个他这个身材哦，等于跟小可是高反差，哎，跟刚刚一样，对，你完全反差，跟老婆反差，你这起互补作用吗？不是啊，他真的很会吃东西，你而且他吃东西很迷人，你觉得缺钙吗？你觉得这个照片我们会看他的胃吗？对啊，我都还记不住他长什么样子。嗯，好，闭上眼睛了啊。还有，欢迎张雨欣出场。3、2、1，阿 Ben 可以慢慢眼神注意，请转回来。眼神水平，请注意眼神。Hey, say hello。你好，对，进去的时候可以看一下，进去的时候可以看一下，好 timing， 好 timing。OK OK， 你知道你知道阿 Ben 在追踪你吗？有啊，有啊 ，OK OK。啊，哎，怎么样？对他印象怎么样？我从 BAD 的时候就很喜欢他了。哎呦，真的，对，甚至会唱他的歌。爱上的坏哦，哎，真的是爱上的坏。3分钟的私聊时间，我们退出。OK， 两位去旁边，去旁边。哎喂，两位，想说我教他日文。开始，西哥你好。Hello， Ben 哥。你好，你好。我因为平常真的很喜欢看你吃东西的样子，我觉得看你吃东西的样子就很有食欲。所以平常没有食欲。也不是平常没有食欲，对，就是看你吃东西，我会特别感觉到有疗愈的感觉，有被疗愈的感觉。好，平常压力有点大的，哦，对，希望你可以就是继续吃东西吗？然后多拍一些吃播的东西，对对对对对。好，那你有想要真的去挑战大胃王？其实我参加过很多比赛，我去前几个月有去纽约参加比赛，然后还有去纽约参加纽约，对啊，纽约的一个餐厅吃什么？吃面那个米线，然后吃3.5公斤的米线，这么大？3.5公斤的米线，可是哦对。对啊，然后上个月去新加坡吃那个3公斤的打抛猪，哇，这样子，那吃米线的时候是要一直吸一直吸这样子？对啊，汤也要喝完，汤还要喝完，那就对。好的，两位，今天等于是首次见面啦，真的，对，真的真的，那人就这样也介绍给老婆当朋友。不太可能，找死，不太现实。你一样穿这一套，但我担心你这样跟他老婆见面，那个小可会觉得你在噎他。疯狂粉丝竟然，我跟你讲，哦，这个厉害了，超厉害的。哎，他为了要得到他的个资，哎，动用职权进入内政部的系统，这么厉害。事情是这样的，起因是某一个派出所的警员，然后呢就动用小队长的账号跟密码登入，就是他们那种警察的内部的系统查个资，然后呢就查了，其中查到一个是我，啊，他就联络你就得到了吗？还是什么？他就没有，他被查出来，他好像被抓，对，他被发现，哦，然后就这件事才曝光，然后我才接到那个记者访问电话说，哎，你的感想如何？他还问我敢想，不敢想，不敢想，不敢想。OK 啦，没事啦，没事啦，过了，平平安安。哎呀，好吧，两人互动一下啊，让他们来一个海底捞月。哦，来来来来，各位，我们就选一个，其他都是无关的啊，我们就，好，颜色比较差异，好，是一只鸟。等一下，你还不能过来，你首先回去，乖哈。阿北，哇，这个位置哈。好 ，OK。围裙有你啊，请假一呢。OK， 好。好，哎，刚拿的是哪一张？我都忘了。哎，预备。鸟，一只小鸟。开始，请开始。拉
教练，教练。哦。右边，右边，我的右边。切切切切切。哎。手没有很长。手没有很长。哦，这是什么？别。不要别。我就玩。叫你不要追踪，你要追踪。然后嘞。你看，此时阿 Ben 的心里千丝万缕，真的不知道该怎么想了，只能闭起他的双眼，好好的感受来自背部的温暖。你红成脸红成那个样子，哇哇哇！这装不来。血压已经到了180了。哦，一把哈。上一张。我看一下，看一下哈。有吗？啊，没有。继续，继续。哇，还好，我放在另外一边。对对，还敢架指导旗？好，请拿出来。哎，看一下。哦，没有。好，没有，还是没有。请继续。什么意思？我吗？又愧疚又好玩的感觉。啊，他整把抓出来。哦哇，整把哦。哇，龟背啊！哎呦。哎，还是没有。没有，没有。真的假的？里面就全部剩三张了。真的有啊，你看，真的有丢了，确实有放进去了。对，这是围裙里面。除了羡慕，我想不出其他两个字来形容我现在的心情。好热，我好热，好热啊！有了，有了。你也很好，你热我也热。拿出来，拿出来。好好好，这个对话哈，好来交给你。来来来，这里啊，有没有？自己看一下有没有鸟？有了啊，过关。对了，可爱的小团康呐、啊。好不好？谢谢。阿兵感觉怎么样？还蛮开心的。哦，好热啊！会辛苦吗？啊，那是会。冷气有开吗？有。觉得好热。哦，好，跟你开开玩笑，好玩呐哈，好吧？他开得起玩笑的 ，OK 的。应该没有男朋友了，应该没问题哦。没有哎。没有。好，两位可以握个手。对对对。合作愉快。默契不是。很高兴认识你。很高兴认识你。好，谢谢两位，请回。好，请回。来来来来。啊。无保释回啊！无保释回。